欢迎回到吴董谈大选，我是阿 Z。 董事长，为什么国民党党内初选会这么精彩，精彩绝伦，高潮迭起啊？哇，前几天啊，这个郭董还在这个没有关麦的情况之下，他以为关麦了，但是没有关麦，他已经失去理智了。现场记者马上问他，你说谁失去理智了？他不敢讲啊。对，可是他讲的好像没有错啊。你看这个7月6号，这个韩国瑜不是号召韩粉说，带着穿着国旗装，拿着小国旗去高雄，哇，又要吃又要买，结果去那边好像去烧杀掳掠这样，去人家的一家烧饼店去指着人家那些不支持韩国瑜的人说叫人家去死，然后在网络上找到一个穿国旗装的这个正妹，就说他是韩粉正妹，你看这是年轻韩粉正妹，结果人家把他挖出来，这个人是这个台北市政府社会局的机要。我觉得这些都不是很重要。对，最恶劣的事情我要跟大家讲的是什么？ 是干扰初选。哦，讲得非常好。这个是最恶劣的事。现在国民党搞一个初选，搞7天呐、然后每天就看到韩粉是不断的放出假消息，是也不知道真的假的。周锡玮，我很早就说他是这个韩国瑜的侧翼嘛，是。他就出来讲啊，第一名跟第二名差很多。嗯，赖月谦也开始讲啊，赢了赢了赢了，大胜大胜。对，啊，韩国瑜大胜。我今天听到，包括我一个好朋友，是一个某电视台的主持人哦，是政论节目的名主持人，大牌哦，跟我讲说，哎呀，吴董，我告诉你哦，郭台铭输了，差他妈十趴。我说哎呦，我说拜托一下，我说不可能的代志，我说美丽岛做民调啦，我说绝对不可能的。你知道吧？因为这个不可能嘛，我们有做民调。然后第二、这连我的好朋友是主流媒体的电视台的重量级的主持人，跟我讲说郭台铭输10%，我听拢昏去啊！所以一直不断有人在干扰这个初选的民调进行，你知道吗？所以郭台铭现在讲的话是对的啊。他说失去理智，失去理智是谁失去理智？不是韩国瑜失去理智，是整个龟坤囊啊，这一票人都失去理智，发疯了嘛。所以他在讲说，不要让义和团在国民党重演嘛。对，义和团都跑出来了。那这个初选在搞什么？然后另外苹果民调也这时候也给你公布一个民调。对，然后这个周玉蔻也给你公布个民调。放言。不，我不知道他那个名字，忘记叫什么名字。不是放屁、我记得周玉蔻了。对对对。啊，周玉蔻也进来插花做民调，闹你一下，大家都在闹，闹什么意思也不知道。啊，你说周玉蔻会去帮韩国瑜吗？不会。对。大家就是跟你闹一下，打个东西乱呐。闹得很开心。那国民党就是没有人处理，莫兰武才要出力。董事长，民进党也办总统初选办那么多年了、民进党会这样吗？民进党2天就结束，提前结束，你现在记不记得？哦，对对对，铁招给手。还有我们这些有影响力的民调公司，我自然就停止了。这肖郎，我可以给你布置，你2天我怎么办法搞你嘛？2天没有办法，3天我没有办法搞你，7天才有可能嘛。因为时间长嘛。时间长，我在弄的时候就乱嘛，他还有这个时间给他去乱，因为民调执行2天到3天嘛，报告1天大概4天结束嘛。是，那民进党。你民进党这个时间就是2天，就他跟你同步做你也来不及。他民进党更厉害，铁砂赶紧做火候。问他，你干扰他个屁用啊？那我们美丽岛民调最上路，我不公布。我先就跟你讲，第一次要做民调，我在3月18号那一次的时候，我记得我有一次就在东森电视台的关键时刻的节目上，我就宣布，他们本来预定要做民调时间，我说好，我这个礼拜不做民调啊，那本来就是应该这样子啊。人进洞就做民调，你这搞乱，你现在自己在那边做个民调乱，难怪调查局要抓你这些家伙，什么大家干大家干嘟嘟后。没有啦，董事长，因为这种行为听起来很像那种一边开票一边投票，知道吗？对啊，感觉就是很像一边开票一边投票啊，一边在做民调，一边在干扰你啊。对，然后他现在2天跟你讲，昨天跟今天2天讲说啊，郭台铭输10%。对，我告诉你，就带风向嘛。是。媒体就开始报，那、郭台铭输10%，然后郭台铭本来不输10%的，给他搞得变成输10%，你知道吗？是，把老郭真倒霉，郭董有够衰，妈都没有一个郭粉，也没有郭台铭的侧翼，也没有一个大咖出来讲说韩国瑜输10%，也没人敢讲，你知道吗？为什么？为什么？会怕被打、啊，完了。
被霸凌了，你要搞清楚啊！对 对，你敢出来讲韩国瑜输10%？你看你的 IP 被他妈的轰炸爆了。韩国瑜输2%，两趴可以接受。韩国瑜输2%，两趴 OK， 对不对？你敢，但你讲10%，你看看会不会出事情？他马上韩粉就来干你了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义和团嘛，对，这白莲教嘛，这怎么不是白莲教义和团呢？就为什么没有人讲说？哎，这个朱立伦会有机会，某人告啊，全部都看到在帮韩国瑜的声音啊，然后全部在约好说7月15号在国民党总部9:30见呢，都要准备巴德夜市要开张啊，这什么意思啊？这报名嘛，是，他就是威胁裹挟国民党去做，不是韩。他不叫做非韩不投哦，他非韩他就暴动，知道吗？他就强暴吴敦义。那我没有看过全世界有那么烂的一个党主席，就是吴敦义啦。啊哈，那玩转播摘掉出力啊。啊，哎，你要吴敦义出来制止啊。是，哎，你这个周习伟是5个候选人之一耶。你怎么可以出来讲说第一名跟第二名差距很大？这话怎么可以这样讲？那这话就暗示性了吧？对，你周习伟，那你周习伟第一名是不是？当然不是。那他讲这个话是帮谁讲？帮韩国瑜讲啊。太低级了嘛！哎呦，习伟跟我还老朋友，实在是很恶劣嘛。是这个招烂招嘛，贱招嘛，所以政治人物不能够信任了，也不能交往了，人格很差劲嘛，这人格很低级嘛。是你怎么可以？你自己交了500万，就帮人家当侧翼，然后可以讲破烂趴，对，然后可以讲攻击官威，他讲的实在没有，还当过。当过什么台北县县长，还打过老虎的人呢？哎，怕后英雄，怕老后英雄的。上山打老虎，上山打老虎的，下海抓泥鳅。对对对对，抓泥鳅有，他有下海抓泥鳅，这就是有。对，海里面的泥鳅，我第一次听到。可是我意思是说，马习杰短咖嘛，我认识他也认识了好几十年了嘛。你怎么那么低级的去帮韩国瑜当侧翼呢？啊，侧翼那么低级的讲说第一名，哎，新闻写出来，他不以为意啊。那表示为什么？表态，表忠，对他要找机会嘛。嗯，他要再利用他花500万当国民党的候选人来跟韩国瑜交往，来跟韩国瑜交易嘛。就干这个事情，国民党是不是一堆烂咖？是这个党绝对不能给他们再起来有执政机会，太可怕了，一定要把他拉下来，太可怕，什么烂党？对，你初选搞成这个样子，然后国民党中央党部没有人讲话。嗯哼，然后。对，这个谁，郭台铭更有意思，对，去骂他有不要变义和团，对，然后中央委员会的中央委员反过来干郭台铭，对，就是闹成一团，然后这个整个事件发展到现在为止，国民党的主席、国民党的党主席，包括副主席、秘书长，没有一个高层出来做制止，或是做控制，或是做管理，通通没有。就是让他在这边放任他继续在发展中，然后郭台铭过去要求的事情一项都没有，对，郭台铭不其没有想到的事情，通通发生，对，你里面创我的戏，他非把你搞死不可嘛，是，然后这个就是今天看到的中国国民党，是，所以这个党然后背后还有那么大的利益，然后这个东西让大家变得非常痛苦啊，对不对？那这种情况之下发生下去的话，这是叫什么？这是国家级的危机嘛？国家级的危机啊，对不对？一个草包被拱成这种儿皇帝嘛，是傀儡皇帝，然后那么多人支持他，而且蛮大人，对啊，就蛮大人的哈。所以想想看，那这种国民党能够符合我们民众的期待吗？然后这种初选出来的候选人。能够有光荣感吗？我想应该是没有的嘛，对不对？对，我董事长这样讲起来，我们讲一个预测好了。如果这样子选出来的结果，我就不要讲结果是怎么样，讲出来的结果不利的那一方会有办法服气吗？这个选后有办法整合吗？不太可能整合，不太可能，这个不可能整合嘛，因为都已经剑拔弩张，分裂的那么严重，你怎么整合？谁服气谁啊？所以我认为啦，今年我应该恭喜我们蔡英文总统。讲真的啦，国民党一定分裂，国民党攻击一定分裂。我看了怎么看都是国民党分裂啦。嗯哼，因为这个手段太下流了嘛。对，初选的手段极端下流。对，然后对自己的同志极端凶残。是，你知道吧？然后呢，外部的势力
蔡衍明还有王雪红、嗯、这些奇奇怪怪的力量不断的公然介入、嗯、然后丝毫没有廉耻、嗯、然后你我这个参与这个初选的候选人、啊、然后公然当侧翼、嗯、然后还得意洋洋、嗯、不知廉耻为何物啊，这个党不要脸到这种程度啊，实在是、啊、匪夷所思，你知道吧？对，我们台湾很少见啊。所以董事长你刚刚说他是大咖，我觉得他真的不是大咖，他是大咖称，他不是大咖，不是他这个就是说这些人就是为了无耻的程度让你想象不到嘛、嗯、而且做的所有的行为完全没有是非的标准啊、嗯、而且一个党哦，他搞把一个初选搞成那么烂啊、嗯、搞成一个这个党的混乱，然后这个党中央不见了，所以我是看到一个最遗憾的事情。对、嗯，然后另外我就看到后面嘛，嗯、我讲坦白了嘛，如果是他们所预料的，就是把韩国瑜硬搞出来了嘛。嗯，韩国瑜硬搞出来的结果，我请问你，郭台铭会服气吗？嗯，好，郭台铭不会服气嘛？对。但是我现在要提醒郭台铭先生一句话哦，嗯、你要小心。郭台铭要非常小心处理后面这一段，你知道为什么吗？嗯、为什么？因为你刚好，因为你自己参加了初选，嗯，你改去参加筹算哦，嗯，那你初选你不管是被做掉了，嗯啊，或是你真的公平比赛输了，嗯哼，我跟你讲愿赌服输哦，嗯哼，你不能说我今天我把输掉 keep 配兵，嗯哦，台湾人不接受这一套哦，嗯，红多爱后呢，无阿妹拍掉你别乱，哎，拍掉你我的姓名呢、啊。所以我们的赖清德也有人在讲蔡英文作弊啊，赖清德当天就支持蔡英文总统啊，嗯哼，对不对？所以这个是要很小心哦。所以赖清德的前车之鉴摆在那边，形成一个典范，私下很多人在骂他，嗯，说蔡英文是作弊总统，但是我平常心讲也没有证据，刚才我爹接不来，对，我讲你不要得姓名，对，没错。那后面的一堆人在那边讲闲话，我们做新闻要公平，要讲东西。好，那现在这个事情一样。郭台铭先生，郭台铭董事长要很小心处理。你自己参加的初选，嗯，你初选的被不公平的方式搞到现在被那个绞肉机绞成一堆烂肉，嗯，那是你自己的选择。你今天作为一个男子汉大丈夫，嗯，你要参加的初选，你就碰到一堆烂咖，被比干收骸、嗯，被一些小人，一堆小人爬到你身上来咬你，被咬得满身是伤、嗯，那个是你的选择。结果出来，礼拜一结果，就算不是郭台铭，你郭台铭委塞万坦哦、嗯，不能发脾气哦，嗯，你绝对要有风度非常良好的面对2300万同胞，否则你郭台铭变成俗辣哦、嗯，郭台铭要非常有风度的展现你的国家领导人的气度、嗯，让老百姓觉得说，哎呀，这个事情郭台铭被做了，我们觉得是一个遗憾，嗯、我们会惋惜、嗯，但是你郭台铭的表现。绝对不能急躁，不能像这两天的表现，其实郭台铭并不好哦。对，他干嘛？一直骂人嘛。对，郭台铭不要骂人。嗯，郭台铭这时候啊，要修修气容，嗯，要非常有风度的面对这个烂党，让告诉这个社会，嗯、这个烂党干的这个烂事情，我本来想救他们，但是他们无药，是烂泥扶不上墙，所以我郭台铭没办法，只有放弃这个党了。嗯、哦，所以他可以爱中华民国，请他放弃国民党或中国国民党、嗯，这是郭台铭未来的很有可能的选项、嗯。但这个选项，请他要搞清楚，就算他今天出现当了国民党的候选人，嗯、他也面临到这个烂党要怎么处理。是你不是光要选总统而已啊、哦？是你还要整对这个党啊？对。好，然后第二个，你如果说不是候选人，你怎么样面临这个党的问题？嗯，你要跟这个党要保持什么距离？是再见吧，同志们，是还是再见吧？我们的临时的婚约结束，嗯，因为他这个结婚的期只有几个月吧？对，他那个是一个 marriage of convenience， 就是个临时的组合啦。对，他属于一夜情，所以郭台铭跟国民党应该属于一夜情，我不认为他们有长期的感情。嗯、既然是一夜情的夫妻，我认为郭台铭，被一夜情的夫妻的关系出卖掉，他应该。回头也没有什么好懊恼的啦、嗯、但是那个身影跟姿态跟话术跟所有的内容要很小心、嗯、否则你得不到台湾老百姓的同情，所以郭台铭要如何处理他跟国民党的关系是他人生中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考验，不要、啊、输了理智、啊、又输了面子，最后搞得灰头土脸，这才是郭台铭现在面临的最大最大的课题。
不，董事长，你讲的很有道理，可是你这个强人所难啊，这个完全违反人性嘛！我去用兵，去用冲啊！我跟你讲，我搁未在俩讲，我搁未在发信地。拜托，伊咧不是选鸿海当署长呢，伊选台湾、台湾的总统呢。有道理啦，有道理。欸、有道理。我来按你讲，讲坦白了嘛，我打韩国瑜，韩国瑜的事情报，我们报完之后，一个月当中多少对我不公平的事情发生？我有急的出招是跟他硬干吗？没有啊，嗯、我们跟着司法程序慢慢走啊。多少旺中怎么污蔑我，平秀玲怎么骂我，董志生怎么骂我，我有回应吗？我通通不回应。嗯，我不跟你争千秋啊，我不跟你争一时嘛。嗯，我跟你争长久，你这些熟辣咖嘛，我跟你熟辣去。哎，狗咬你一口，你也跟狗地上互咬吗？嗯，小董这种狗咬我，我跟他一起咬；平秀玲咬我，跟他一起咬，当然不理他这个狗嘛。我们大咖，我们做大事情，你知道吧？嗯、所以郭台铭比我更大咖，他要当台湾的总统，中华民国的总统，中华民国的总统就要有不一样的胸襟跟度量，嗯、他才能够承担起 国民对他的期待，跟我们国家的困难，他帮我们解决嘛、嗯。这个事情只是一个前菜而已嘛。嗯、碰到韩国瑜这种草包，嗯、这种苏拉波，嗯、你这个被害一下。刚刚好而已啦，对，反而我认为是郭台铭一个再一次往上提升的一个自我锻炼的机会嘛。嗯，不过董事长，你讲的真的很有道理啦。那我真的也觉得他做不到嘛，这个是强人所难。我们不知道，因为我也不认识郭台铭，你也不认识郭台铭了。但我知道我做不到，我知道你做不到嘛，所以他们去酸总统嘛。啊，我爸爸去开。哦、开掉去讲吐槽，去讲去拔草，讲做侧翼也不干，我们不干这种烂事情，我们不干烂人，又干不了大人，所以我们就规规矩矩在这边做个媒体人就算了，安安静静的、嗯、做一些公平的评论，其他我们也做不到嘛，对不对？但是国民党的初选，各位请明天继续看，笑话不断啊、哦，然后出洋相出不断，明天继续还有更好看的事情可以看出来。是，我相信从昨天到今天，好多精彩的好戏发生啊，我们在。期待明天国民党初选的第四天。好，等一下我们马上回来。